代工生产 AG。哦，这跟这一直都有在讲，我们就在一开始就是说在授权制造，我们也努力了一阵子。卫福部长陈时中证实 AD 疫苗原厂曾经找台湾洽谈代工生产，最后却破局，主要是因为对方要求的产能台湾恐怕难以负荷。一个不是我们不愿意了哈，对，有，但一方面也有人不太喜欢这样子，我们的好能够帮忙代工一亿剂，好，那他们希望说能够至少三亿剂起跳，那这我们就觉得有困难。台湾产能无法负荷，主要是因为 AD 属于病毒载体疫苗，而台湾蛋白培养产能最大的国光生技，在2019年流感当时，光是中科厂每批最多1000万剂，盘子厂也才500万剂，两个月内赶出1500万剂疫苗，似乎已经是极限。2009年新型流感的时候，国光在一两个月的时间就赶出了1000万剂的疫苗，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。腺病毒疫苗或者是其他的那个所谓的灭活疫苗，基本上产量要高起来其实没有那么容易了，台湾也没有那个容量。而目前亚洲国家包括日本、韩国都有代工 AG 疫苗，泰国更与英国药厂合作共同生产 AG。 台湾过去一度试图争取代工机会，不仅可以取得技术，一旦国家疫情爆发也有国内优先施打权。代工其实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做法，因为最起码你有一部分可以留在我们这里自己用，这个是个很方便的嘛，而且技术也能够回到台湾嘛。而陈时中的顾虑不是没原因，国内只有一亿剂产能，三亿订单太大，应接恐怕造成国内产线卡死，甚至有违约风险。再加上疫苗国家队7月后即将上线，权衡之下，政府舍弃代工，尽力争取疫苗输入。三立新闻方博峰、陈彦豪台北报道。